好，来第8题这个题目，它说有个多项是 f(x)， 如果现在乘以 x 减1的时候，再除以 x 平方加 x 加2的话，于是是 3x 减7。问你说，那不要乘以这个 x 减1的话，那除出来于是多少？来，又来了，被除式、除式、于是的问题，被除商与的问题，一看到你就先写出被除商与的关系，可以吗？所以第一件事情，被除式叫做 x 减1倍的 f(x)。好，题目告诉我的，我都先把它写上去，会等于除式，除式是谁？除式是 x 平方加 x 加2。好，一样照写 x 平方加 x 加2。商呢？没有说商是多少，那我自己假设好不好？我自己假设商叫做 q1 of x， 因为现在可能不止一个商，我先用 q1 来称呼它。以及于是是 3x 减7，于是是 3x 减7。好，我都把它写上去。那这是题目告诉我们的第一个条件。那题目是什么？题目说，那同样一个式子 f(x) 不要乘以 x 减1，就 f(x) 就好了。拿去除以 x 平方加上 x 加2的时候，会又得到一个商。当然，商是多少不是重点，我把商假设叫 q2 of x。题目要问的是于是多少？于是题目呢是来，那你告诉我后面这个于是是几？能够直接做出来吗？来，当然。题目手球跟题目的已知来套关系，两个被除式很像，两个除式一模一样，两个商，当然商不管，反正题目没有问商啊，于是嘞会怎么变？哇，解想好像做不出来，对不对？来这个地方，姐跟大家说，原则上你会发现被除式不一样，你想办法先把被除式调整成一样的，好不好？怎么调？要么就把第一个式子除以 x 减1嘛，要么就把第二个式子乘以 x 减1。要用除还是用乘？当然用乘的，因为这个已经是一个除式了，你再除以 x 减1的话，它会更混乱，不要再用除的了，好不好？所以说，在这种被除商与的关系当中，如果你要进行任何调整，不管调整它的被除式、除式、商式、于是任何的一个，请你都用乘的，不要用除的。所以现在我要把它乘以 x 减1来靠向题目的已知这个式子，可以吗？可是要乘的话，大家要等量乘法。后面这东西是什么东西啊？如果完全不晓得，那我连怎么乘都不知道，对不对？所以我先假设一下，被除式 f(x) 题目问的这个被除式，除式 x 平方加 x 加2，商跟于是，商不管于是多少，除式2次，于是应该是一个一次式。我先假设这段 ax 加 b 一次式，可以吗？如果假设为一次是 x 加 b 的时候，来，接下来就刚刚所说的两个式子之间相差一个 x 减1倍，于是我向它靠过去，我把两边同乘以 x 减1，好不好？两边同乘以 x 减1，等号左边乘以 x 减1的时候 ，x 减1倍的 f(x) 出来了，以及右边地方嘞也是一样，请你把每一项哦等量乘法，每一项都要乘，所以商的部分乘以 x 减1没问题。那于是部分呢？于是也要乘啊 ，x 减1乘上去，我顺便乘开哦 ，x 减1乘上去的结果会得到 a 倍的 x 平方，然后得到负 ax 跟 bx， 那我直接快速合并项给你，负 ax 跟 bx 以及常数项叫做负 b， 这样结果好不好？所以被除式、除式、商、于是被除商与关系我把它列上去了。来，接下来再比较一下吧。我跟第一个一开始的式子，题目告诉我一开始条件有相同的被除式了，也有相同的除式，对不对？那是不是应该有相同的商跟相同的于？可是又来了，只要有乘以 x 的东西，你一定要特别注意，因为一旦乘以 x 会造成次数改变。除式2次式，请先确认。于是嘞，2次合理吗？不合理啊！除式2次，于是最多怎么1次而已啊？这个于是怎么会正确嘞？对不对？所以于是如果还是2次，代表什么？代表还没除完成嘛。来，请你继续把它除完成。所以这个于是 a x 平方加上负 a 加 b 倍的 x 减掉 b， 来继续除给你看。所以说继续往下除，再除以谁？除式当然是 x 平方加上 x 加2。那所以说要乘以几能够消灭它，乘以 a 就够了。乘以 a 的结果，于是得到 ax 平方以及 ax 以及 2a 上下相减，结果 ax 平方消灭没了，然后一次式的立方再减个 a， 得到负 2a 加上 b 倍的 x， 常数下负 b 减 2a 得到负 2a 减 b。好，完成。所以代表真的再下去除的话，还有一点点商，这就是小 a。
真正余式在这里，所以我先把它改写一下吧。被除式、除式当然都不变，除式是 x 平方加 x 加2照写。商是多少？商除了刚刚知道的 Q2 of x 乘以 x 减1之外，还会有一点点商，叫做小小的 a， 以及真正的余式，真正余式叫做负 2a 加 b 倍的 x， 以及常数项还有负 2a 减 b， 余式是这一块。哇，经过千辛万苦把它算出来之后，来，当然最后再比较一次。相同的被除式，是的，一样了。相同的除式，没错，是一样的除式。那就应该有一样的商 ，OK？ 那当然有没有一样的商？当然商不是我在意的地方，所以商是多少，我不理它，好不好？重点是要有相同的余式，相同的余式可以吗？要有相同的余式，余式相同，两个式子一样代表什么？代表一次项相同，常数项也相同嘛。一次项部分负 2a 加 b 必须等于3，可以吗？常数项部分负 2a 减 b 必须等于负7，OK 吗？如果可以的话，我们就可以得到一次项负 2a 加 b 等于3，常数项负 2a 减 b 等于负7。刚刚得到的这两个式子，可以吗？那如果可以的话，当然最后是解联立，二元一次，联立方程组。加减消去，代入消去，就可以算出来。两式一旦相加，立刻得到负4a等于负4，a 就是负1，就a 就是1，这样完成，好不好？负4a等于负4，a 就是1，完成一个。以及那 a 值带回去，负2加 b 等于3，b 值是5，所以 a 跟 b 1跟5。但是你刚刚不能写答 a 等于1 ，b 等于5哦，看清楚题目问你什么东西哦。题目问你说余式是多少，是问你什么？是问你我一开始假设的地方，一开始我们列的地方这个东西余式可以吗？当我得到刚刚的答案叫做1跟5的时候 ，a 等于1 ，b 等于5，代表一开始题目所求余式叫做1倍的 x 加上5，所以真正的余式叫做1个 x 加上5，最后的答案写上的是这一个，可以吗？